哎呀，发财了，翠友，小鹿回归了，小鹿。Hello， 我是小鹿啊，好久不见了啊。哇，他长了颗痘痘啊。不行，不行，发财了，他助理玛丽，你看，不用我说啊，他自己猜想啊。这给我寄的啥呀，翠友？沉香烟丝啊，这个能抽吗？哥，等我中毒了怎么搞？客气了，翠友。小五，祝生意兴隆，看看石头会不会凉。倒点水过来。人才呀、啊！你放屁！来，那你就这样捧着，你就这样捧着啊！你是个人才啊！嗯，总还是可以的啊！哇，石头也长啊！会卡蜡壳啊！这个是微料呀，那个，这个是危地马拉的啊！老哥啊，你这个是微料啊！这个要切吗？哇，老板，这个可以！哇，客气了，客气了。这啥呀？哇，喜提后香料一块啊！这个纸没用啊，这个纸太嫩了啊！哇，这个确实打灯很有诱惑性啊，好不好看？好看。哇，今天你看两个粉丝过来观摩，两个粉丝过来观摩，完了，老子害羞了，跑了。哇，这个确实有诱惑性啊，但是其实这种纸料啊，一见光就死了，没啥用啊，这种抛不起光啊。哇，这块好啊，这块中老啊，这块不错啊。哇，后山料，后山断口料啊，这个就是白一点啊，没什么太大的用处啊，不值得做货啊。哇，这个黄物可以啊，这个就切开看看是不是满黄啊，这两块值得一切啊。这啥呀？这不是翡翠啊？是啊，那就很假。这个凉水。这个假的，这不是翡翠啊，啊，这个是蓝水料，但是普通的啊，偏蓝水，偏普通的啊。对，这个反正也是半明料，可做可不做啊。哎，然后这块就是油青啊，偏灰啊，这个也没什么太大的用处啊。好了，凉了一半了啊，这个，然后就这几块给它切一下啊，就这些全部报废的，反正已经。老哥啊，发财了哇！好，上班啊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啊！哎呀，高兴的太早了，太嫩了啊，切开就发白了，太粗了，完了，宣告凉凉啊，厨师不利啊，小鹿都怪你啊！放屁啊，不怪我的事啊，都怪你、啊，我没拿，这个是你拿的。这个要设计师去切啊，这种要留皮做的啊。这块就没必要切，这块不会凉啊！来，最抱希望的一块上来了啊！哇，这块不错，有胶感，这块中好，水头也长，中很好，很冰啊！发财了，翠友！哇，这个是真正意义上的发财，你看我自己切的，你看都好了，你都怪你，都一样，都怪你，都一样。微料上来蹭点皮吧，这微料其实也就这样了。这个要做货，到时候就交给师傅啊。这微料确实种确实，但是它偏灰啊，偏蓝，灰灰的，带点黄皮。来下一块，马上下班了。这个感觉切进去也会变干啊，干干的。应该是凉了，哇，还是有种的哈。也不是那么干啊，但裂太多了，就看师傅能不能做了啊。哎，太嫩了，也是凉凉啊。哇，这打灯确实有诱惑性啊。哇，冰绿啊，冰种阳绿，发财了，翠友。哎呀，凉凉了，不好意思。看师傅。哎，下班了。这个大理石切的好不好玩？好玩，好玩是吧？没得高了，没得高。给翠友报喜啊！发财了，干亲。就这块好，这块是真的好啊，这块。其他的话就偏凉一点啊。本来是晴天啊，现在是阴天啊，多云转阴啊。先说这个吧，心太凉了。先说这个。先说这个嘛，要不心太凉了。对呀、啊。老哥，这一块是真不错啊，这一块很好啊。然后其他的话都是凉凉啊。
啊，下班了，开不开心？开心啊。好啊，要去约会了是吧？吃巧克力，吃巧克力。发财了，再见了啊！拜拜，拜拜。哎呀，麦克风啊！带走。